十五位平均年龄七十多岁的长者齐聚一堂，手作植物拼贴画。成员中有阿公阿嬷，甚至还有已经当阿祖的长辈，拿起剪刀来毫不手软，利落地剪出花朵枝叶拼凑成一幅画，并开心地与自己完成的作品合照。这是老人福利关怀协会举办的乐龄共学堂，与万华区和平里吴淑芬里长合作，邀请里上长辈走出家门参与社区共学。你对我们老人家非常有意义，因为这样子对我们很有出来的话，我们就会延缓那个老人痴呆嘛，这样对我们很有帮助，很好哦。手部很有运动到，因为本来拿笔会不稳嘛，啊，有这个机会这样拿笔拿剪刀哈，对我们真的很有帮助。大家你看你们那个志工那么多，还有老师，还有大家同学，都是大家很热闹，就是这样开心啊。没有啊，因为现在有年纪大，就是在家也没事做，啊，整天跟着电视讲话，哎啊，所以出来就出来有活动哈，就出来参加，这样子比较好，哎，比较不会老化，好，手脑并用啊，哎啊，手做这个之前没做过，哎呀。就回到好像以前小学的时候做那个劳作，蛮好玩的啦。其实我们从去年开始就一直想要筹办所谓银发世代的活跃老化计划哈。那今年五月已经正式开始了，那第一站就选择在万华，因为万华是一个老年人口来讲相对来讲是比例比较高的。那第二个就是万华是一个非常有历史的一个城市的一个地区哈，那所以我们第一站就设在万华来办理这样的一个活动。那其实我们办这个活动的目的有两个了哈，一个是说我们希望说我们的长辈，我想这个因为现在工商社会的时代哦，很多长辈退休之后都是待在家里面，那这个会造成失智的一个人口的一个增加，可是失智年纪的一个下降也会有这样的一个趋势哈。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的健康的长辈或者亚健康的长辈都能够走出家庭，能够走出家里啊，能够重新融入这个社会啊，来延缓他们这个老化的一个现象。那第二个我们希望说能够在文化的传承或者在文化的保留部分能够做一些绵薄之力啊。其实我们有很多台湾的一些很好的一些传统或者文化，可是在一步一步的消失当中哈。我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万华，大家知道说嘎拉那个地方啊，五十年前是一片竹林啊，那竹林的时候我们就很多的竹子，那其实竹子的就有很多的周边的一个的产品，以前都有这样的一个产品，比如说有竹编的东西的篮子那种所谓的竹编的篮子，或者是说我们竹笋没有吃完，我们就会用晒干的方式变成是笋干，可是这样的文化其实已经不见了。再来就是比如说我们万华这个地方以前是一个河港的一个城市，那时候有很有名的，大家知道这种所谓的茶室文化咱台语讲茶店嘛啦吼，可是早期的茶店嘛跟现在的茶店嘛是不一样的。那如果说我们能够透过我们这些长辈走出户外，能够把他们的过去几十年的经验或者他们的一个文化，他们所认知的文化能够保留下来，这样子我觉得对我们台湾的一个本土的一个文化的一个保存，甚至将来的再推广都会有一个很大的帮助。所以我们协会希望说未来能够除了让长辈走出家庭，能够重新融入这个社会以外，我们希望说能够在台湾的文化的一个传承跟保留上面来做一些努力。拼贴艺术创作课不仅是让长辈能完成一幅作品，创作期间简单的手部运动能延缓肢体老化，同时训练脑力，激荡出不一样的形状、颜色来装点作品。我们今天的课程主要就是拼贴，然后是先画，然后再剪贴这样子，然后其实可以运动到长辈的手部的能力，然后还有一些就是你只要多动手嘛，然后用剪的去放松一下手这样子。这次上课
因为我原本在准备这堂课的时候其实蛮担心会不会太做得太困难，然后所以就是有一直想要把它简化，但是长辈们的反应其实都还不错，然后他们能做到的程度也比我想象中的还要更好。我们这次主要是用植物，然后我们是希望他们可以用真实的植物，然后可以去用他们自己的创意，然后去改变，然后去把很多原本的形体都更几何的状态去表现出来，这样可以运用他们自己的创意跟美感。来参与的长辈其实不一定，那一般都是只要他们愿意出来的话，只要是符合他们的活动，只要愿意出来的话，我们都很欢迎他们走出来参与。他们可以告诉他们的长者朋友、邻居，然后跟他们讲他们来出来参与活动的心得，然后也会劝他们说，劝邻居长者说，哎，你们也要一起出来，这是他们给我最好的回馈。台湾即将迈入超高龄化社会，65岁以上老人将高达近500万人。老协除了持续关怀全台更多弱势长辈，也让健康及亚健康长者健康赋能，参与经营地方创生、文化传承及亲盈共融的活动，提升生命价值。老人福利关怀协会乐龄共学堂。记者翁俊台北报道。